刚的这个城市的话，基本上我把它拆开来看啊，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三行的话实际上有没有？我们后来加的啦，实际上就是建工作部物件嘛然后工作表物件，然后再来这个的话就是把它音设进去，那最后存档，这三个部分是后加的，所以也就是说，如果你假设资料从网络上捞下来之后呢，你只要把它转换成串列。然后再配合这三个地方，有没有？那你就可以把资料写到 Excel 里面去，大概是这样吧。OK，那至于将来你要怎么去转变，或者你可以试着换一个其他的档案练习看，如果其他档案你也可以做得出来，那表示你应该是知道到底哪些地方这个变动到底有什么这个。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把那个刚刚 Excel 的部分改成资料库啊。那这边有三个步骤了，有没有？这个是第一个，就是这个有点像是产生有没有？import 一个模组，把它实体化，变成一个物件。那个物件的话，才能做你要做的事情嘛，那主要是这个啦，switch，OK 然后 switch 连 append 的方法，然后最后再 save。那一样的道理资料库的话呢，等于是第一个步骤呢，一样也是要 import 一个模组，这个模组叫 SQLite 3。那 SQLite 3的话，实际上就是我们要建立什么？如果跟那个 Excel 比的话其实蛮多地方是类似的，只是名称不太一样哦。这里的话呢叫 Workbook 啦，OK 有没有？可是呢，如果资料库的话呢，我们可以把它叫什么？就差别是一个是工作部，一个是资料库，有没有？所以工作部转变成资料库，OK。那第二层的话，底下这一层叫工作表，那资料库里面的叫资料表，英文名称叫 table 啦，OK 所以资料库、资料表，那里面的话呢，顶多就是还有栏位，要加几个栏位，那再来的话一样就是说一样要把资料写进去，然后最后把它存档，那所以我假设了我希望把这个拿来改什么呢？比如说，我希望呢，另外再开一个新的模组。那如果说呢，我希望可以把刚刚的资料不是把它放在 Excel，而是希望把它存到资料库的话，那我该怎么做？那其实说真的这个地方其实蛮复杂的。那我把它简化一下大概会有四个步骤所以你们可以参考一下那个。云端上面的话，我刚刚有整理就是把它存档在这里，在云端白板第四页这里第三个部分就是把它存成那个资料库的程式嘛。那首先的话，这边有一个那个范本程式嘛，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总共有四个部分是一定要改的，哪四个部分？第一个在这里，所以你会发现跟刚刚有点类似，只是把原来的工作部改成资料库，然后呢，把什么呢？把工作表换成这个叫 cursor 啦。cursor 的话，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一个资料表物件然后多一个它必须要先 create 一个什么？create 一个 table 我觉得比较麻烦在这里，就是 create table 部分，其他好像都差不多。那再来的话，就是把资料写进去。那写进去的话，在那个资料库的部分它变成也是比较麻烦。刚刚写入的话呢，写到 Excel 比较简单，就是 switch 点 append 就可以，然后后面加串列。可是这里的话呢，一样是串列，可是变成说你要把它分开来，然后变成说你一定要用 SQL 语法。SQL 语法呢，里面有一个固定的语法叫 insert into，有没有？这个是蛮固定的insert into 哪一个 table 那我取一个名称叫 TP01 这个名称自己取的然后后面的话 value 就是你有几个栏位，你就后面会有几个 value，然后把它 insert 到里面去底下的话有个 SQL 啦，就执行上面的 SQL 语法，它就会帮你写到里面去，OK 最后第四个部分呢就是 commit 确认把它什么确认没有问题，帮我写进去。然后最后的话就关闭连线，这样的话呢就结束整个流程。如果呢我要改成本来是写 Excel 的话，要把它改成写到资料库会有这四个步。所以等一下看干脆你们可以把这四段程式
也是一样类似填空题，哦，把它填上去，欸，其实 OK， 那怎么填哦？我们干脆拿刚刚的这个程式码来改好了，所以我把刚刚这一段 Excel 的这一段 Ctrl C， 然后呢，我建一个空的哈，一个把它贴上去就对了，好，把它贴上。然后呢，要怎么改？首先呢，我先把刚刚的那个 Excel 的这三行，上面这三行先 delete 掉，有没有？那换成什么呢？换成这个资料库的这三行。哦 ，OK，Ctrl C， 啊，这三行就是把工作簿换成资料库，工作表换成资料表 ，OK，Ctrl C 哈，这三行哦放在这里哈，所以等于是把那个刚刚的程式贴 OK， 那第二个的话贴哪？第二个的话直接就是贴那个什么？第二段就是建立有没有建立资料啊？记得这个减号这个不要复制的哦，因为这个前面我有加那个注解符号了，所以第二段，那第二段放哪里？其实就直接放，干脆放在第一段的下方就可以了，哦，直接放在这个第一段的下方，哦，那也就是说呢，我建立了这个资料库物件跟资料表物件之后的话，下一步的话就直接什么 ，create 一个 table， 那这个 table 的话呢，我名称叫做 TP01 啦 ，OK 哈，哦，那因为呢，我的资料里面总共有五个栏位，哦，所以我刚刚看了一下。我这个资料哈，你们我们刚刚住宅切到这个里面的话，总共有五个栏位，所以呢，我就分别给它 A 到 E 嘛哈，然后呢，我就建了五个栏位给它，所以我底下的话呢，我给它一个名称叫什么 ？Create Table， 啊，后面 If not is this 啊，这个名称 TP01 自己取的，那后面的话就加上 A B C D E 啊，五个栏位。那它的形态的话呢，第一栏是编号了，所以我给它的那个什么，它的形态是 integer， 那其他的话就文字好了 ，OK， 类似像这样哈，然后呢底下就 execute 的话就是执行，把它建立起来 ，OK， 那就会有产生一个空的 TP01 了，哦，里面没任何东西哈 ，OK， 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去把网络上的资料抓下来，并且切割。那切割的话呢，切割到这边 print 哈，有一个 list 2， 跟刚刚一样嘛。那底下是 insert 到那个 sheet 底下，所以把这两行删掉。那换成什么呢？换成云端上面的这个，用 SQL 语法嘛，写入资料表。哦，那这一段把它 Ctrl C。其实底下这两个可以一起，所以这两个，哦 Ctrl C。然后 Ctrl V 贴到哪里，直接贴到这里就可以了。OK， 哎，这样啊，这个减号可以拿掉，啊，这个减号，哎，所以干脆3跟4一起，1跟2一起好了，这样比较更简单，好，所以这个把它拿掉了，干脆这两个一起，然后这两个一起，1跟2，好，所以贴的话其实贴两次啦，一次是贴上面，一次是贴下面，哎，这样比较好记，好 ，OK， 好，接下来的话呢，哈。我们就可以把什么，把这个语法有没有写入到 insert into 有没有那个到这个 table 哦，然后呢后面其实就是把12345啊不一到4吧，01234哦，总共五个栏位的资料分别写到这个资料表里面，然后每执行一个就 execute 一次，所以等于是先读一笔，然后写一笔。读一笔，写一笔，哎，其实跟刚刚那个序词点 append 其实道理差不多了，应该是一样的意思。OK 哈，哦，啊，最后的话呢，这个 commit 跟 close 哦，其实等于就是确认并且关闭，跟存档有点类似，但是它不是存档哦。OK 哈，哦，好，理论上应该这样就完成了。OK 哈，哦，所以我再把刚刚的重点哈，哦，再说明一下，我把。刚刚的那个 Excel 那个范例哈，拿来改，这样应该比较好理解啦。那总共的话，我就贴一跟二，所以这个是第一个部分。二的话呢，就是产生资料表，哦，所以一跟二直接贴到哪里？贴到那个 import request 下方 ，OK 哈，哦。然后呢，再来就是这个三跟四一起贴，哦，就是写资料。跟 commit close OK 好，理论上应该 OK 了哈，让我们把它跑一下看看。
所以如果假设啦，你刚刚的东西没有写错哈，然后执行最后确认一下有没有 OK 啊？如果没有错误讯息，那应该表示成功，执行一下。哎，看起来应该没有问题，哎，也没有错误讯息，那表示应该是写入成功了。接下来的话呢，我怎么去看有没有成功？哎，接下来因为资料库不像 Excel， 哒哒点两下 OK。那当然了，我有写一个 TP 点 DB 嘛，哈，那我是写在我的根目录底下，我是放在那个 Python 384这个目录底下，所以这底下应该会产生一个资料库的档案在这里，有没有？所以你会看到 C 点底下的 Python 384就会多一个资料库在这里了。哦，它是一个 database 的 file 在这里，所以这个产生之后就会多一个档案。OK， 好、哦，那所以呢，资料已经写到这里面了。那我要开呢，我不能直接点两下，因为它不是像 Excel 一样的一个程式。所以呢，我上个礼拜讲过，你们可以到云端上面去下载那个什么，我的云端这边应该是第四04补充资料里面嘛，哈、哦，就是。SQLite 的 Browser 这个，把它下载解压缩，哈、哦，那我刚刚已经下载了哈，上礼拜已经有下载，下载之后呢，直接执行它的 SQLite 的 Database Browser 哦，点两下哦，然后开启的话呢，就开我根目 C 碟底下的Python 384就有 TP 点 DB， 这样就可以开了哈、哦，直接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应该里面会有个 TP 01，哎呦。有五个栏位 A 到 E 也没错 ，OK 哈。那接下来的话，我看一下 Browse Data， 看一下有没有资料。哎呦喂，总共几笔？哎，总共笔数这边会显示出来。总共的话，总共笔数在最下方哦，3681笔，那应该没错。OK， 好、哦，底下这 OK 了哈、哦。好，那当然呢，如果你要继续写的话，一样 OK 啦。所以你就是再把它 run 一下。哦，然后它就资料又再写进去了 ，OK， 然后没有错误讯息，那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切过来这边，再切过来，哎，不过你会发现呢、啊，这边有一个可能是 bug 的点，就是呢，你写，哎，怎么样？你刚刚 run 一次之后哈、哦，它是3681笔，哎，可是现在变多少笔了？变成7363笔，哎，那如果你再 run 一次呢？然后再切一下，切过来这边，再切过去，哎，变10000多笔了。哎，你说老师不对啊，这个资料怎么可能会越来越多？哦，原因很简单，因为呢哈、哦，它会一直 append， 有点像 append 一直加到下面，所以同样的资料会一直加一直加。哎，那你说老师怎么办？嗯，方法很多，哦，其中我觉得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当你要新增资料的时候，可能要先做一件事，就是先把这个 table 给 delete 掉，或者叫 drop 掉也可以。这边好像就有一个什么，有没有 create table， 还有一个对应的一个名称叫 delete table， 或者叫 drop table。OK， 哎，所以哦，你可以怎么样把这个 delete 掉？但是我们现在是用人工的方式，那你说老师，那程式怎么办？如果你要写一个对应的程式哦。也还蛮简单的，就是你要跟那个资料库 talk， 可是问题你要怎么跟他 talk？ 哎，最关键的地方就 SQL， 上面是 SQL 语法，下面是 SQL， 所以你可以，哎，在建立之前有没有一跟二的中间哦，你可以写两行程式，那个程式哦，你可以直接拿那个什么那个 create table 这个来改。那我是建议你可以从这边哈、哦，哎嘛 ，SQL string 这个就是一个自串变数，把它复制一下，选到哪里？选到 TP 01这边，然后后面加一个后双引号一下。那特别注意哦，要改哪里哦？把 create table 哦，改成叫 drop table， drop table 的话意思就是说，drop table 哦，所以后面的话还再加一个 table， 所以你刚刚应该是把它贴上，哦，所以呢把刚刚那一行贴上之后，把 create 的话改成叫 drop 哦 ，OK drop table， 然后后面的话呢刚好颠倒 if
create 是 if not it is 什么，所以最后的话是什么 if it is 不要 not， 因为你要 drop 掉嘛，如果它存在的话那就帮我怎么样把它 drop 掉，哎，有没有？所以哦，你可以拿下面这个来改动一下，它底下是 create table if not it is 什么 ，OK， 那我把它改成 drop table， 如果它是存在的哦，所以如果它有这个 table 的话，那我就先把它 drop 掉，先清空，我再新增，这样的话呢，就不会造成说资料不断增加的问题啊。不过哦，你加了这一行之后，底下还要再加这一行，就是 cursor 哈、哦。点 isq 的话就是意思就把上面这个命令有没有传给那个资料库，跟他讲说我要把如果有 tp01 这个资料库资料表就帮我把它 drop 掉， OK， 好，然后他看到他是哦原来你要把它去掉，好，那我就加了这个、哦、OK， 所以加这个、哦、试一下好了，所以应该是没改太多了，就是如果它有的话，那帮我把它去掉，执行看看好了、哦、所以刚刚这个不断的在膨胀，那现在加了这个、哦、drop table、哦、if it is 的话，那看有没有成功执行一下，看有没有错误讯息，哎，没有错误讯息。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哦、刚刚这个再切到这个 data structure 这里，然后再切回到 browse data， 看一下是3681笔。那刚刚的话 run 第二次哈、哦，它会越来越多，哎，现在 run 一下，再跑一下，哎 ，OK 了哈、哦，然后再切过来，再切回去，哎，还是3681笔，所以哈、哦、不会长大了 ，OK， 所以最后的话呢，增加那两行就 OK 哦，应该可以知道意思吧哈、哦，所以增加这两行意思是跟资料库讲，哎，你哈、哦、如果有看到 table 01的时候呢，你先帮我 drop 掉。那 drop 掉之后，你说老师那不就没有了啊？没有没关系，因为下面呢就是 create table， 有没有？所以是先把它 drop 掉之后，然后呢再去新增，然后再把资料慢慢放进去。哎，所以这样的意思就是说，我先把它清掉，每一次都变成没有这个 table， 那我下一次再去把它 create 出来，再把资料放进去，那永远都会是。从头开始了 ，OK， 好，应该可以知道吧？那当然每次都3681是因为资料没更新，可是如果下一次哦，假设那个资料更新了嘛，那我已经把它 drop 掉啊，它更新的就会数量就一定会是增加的或减少哦。OK， 那请各位试试看好哈、哦，所以刚刚其实是拿这个来改的哦，哦改的地方应该知道吧？哈，这三行改成那六行。哦，应该是这个地方哦，有没有把它改成这两一跟二？好、哦，一跟二，所以一跟二其实你可以把它直接贴到这边来就可以了。好、哦，然后这边是三跟四这两行，这边的话是三跟四，哦，直接贴到这边来。好、哦，然后最后的话呢，在 create table 这个上面再增加那个 drop table。这样就 OK 了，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哦。OK， 所以哈、哦，我尽可能把那个哈、哦、资料库啊、哦、跟 Excel 之间的差别啊做个比较，这样应该就相对是清楚了。啊，其实你说看起来好像是不一样的程式，但实际上做的事情大同小异啦。所以哦，最重要还是需要先把它切割成串列，所以切割串列部分，所以我前面一直讲啊。你假如要把 Python 学好，我说真的，如果你不太会操作串列这个形态的话，哇，那你应该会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啊。所以啦，你要学好 Python 之前，可能第一件事情真的还是要先把那个串列这个形态，啊，尤其是串列，怎么产生啊？怎么去切割？像我们刚刚是透过一个叫 split 的一个方法，有没有切字？所以以后你要把字串变成串列，就是文字变成串列哦。那其实主要还是透过那个 split 了。OK， 所以 split 啊，这个，
那这个地方更麻烦，因为它变成要切两次啦，啊，第一次的话是切它的行，第二次是切它的逗点。OK， 好、哦，那你说老师，那这个实在有点麻烦呢、欸，没办法，目前看起来哈、哦，最普遍的常会用到的就是用这个 request 的方法。那你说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其实是有啦，哦，有一个模组哈、哦，叫做 pandas 啦，其实 pandas。会更简单，因为 pandas 里面的话有那个直接 read， 直接可以读 CSV， 然后直接可以 write 出去变 Excel 的方法，但是它就没办法这么弹性，比如说它写资料库就没有办法，它没有 write 到那个资料库的，所以变成说它可能可以针对某些问题解决，但是它没办法全面解决问题啦，我觉得还是这种写法会相容性会更好 ，OK 好，所以请各位试试看。那我刚刚写的程式码哦，在云端白板上面的第四页地方 ，OK 好。那底下的话啦，当然我是建议哦，如果各位有时间的话哦，不妨可以再找那个别的范例吧，哈 ，OK， 最好是你工作上有没有类似的相关的案例哦，哎，可以直接拿来用，那当然会更好 ，OK。试一下哦。